欢迎你来我的饭团。我是记者，我想看看你的饭馆。哦，很好，跟我来，请坐。谢谢你。很好。你会很爱我的饭馆的饭。我听说这儿的饭有很多卡路里和味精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这儿的饭很健康，是真的。你试试，这是我们的菜单，你看一下。谢谢你。我一下。什么？里面有果汤、果汤和辣汤。有。怎么样？是很吃的。你有没有吃过狗汤？没有，可是我非常不想吃狗汤。没问题，我们也有牛肉和蔬菜。我想吃牛肉汤。好，可以不可以？好，等一下。我等了一个小时。你的菜。谢谢你。这好像很好吃，可是我的筷子在哪儿？哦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。你的筷子。谢谢你。你认为这是什么？是狗汤。你说你想我点了牛肉汤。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我很快要回来。你去哪儿？我回家。我非常不喜欢你的菜。我有你的猫汤。很好，很好。